了解了，食品药监局不是也都来了吗？厂商原因是厂商那边生产车间出现的问题，然后我们这边也放报给厂商了，然后这边的话也跟食品监察局这边在沟通解决。当时跟提出退款的，然后他没有接受，然后他说非要走那个食品监察局流程，然后就走流程了。